看球时想分析走滚球局势，却总被瞬息万变的节奏打个措手不及。其实走地分析的关键在于抓住数据稳定期的黄金判断窗口。今天分享的这款足球分析工具，就把主流数据分析玩得通透，帮不少球迷在走的阶段找对方向。他最懂走的核心逻辑，把分析重点锚定在上半场。要知道上半场赛事数据相对稳定，没有太多突发变量干扰，工具正是基于这个特点搭建全自动分析模型。后台数据库会对海量比赛的上半场数据做模块化拆解，从欧洲指数波动、大小球盘口定式到攻防数据的初期趋势，都能通过精细化算法梳理规律。这种数据驱动的分析方式，让判断的贴合度一直保持在较高水准。走地阶段最考验反应速度，这款工具完美解决了手慢无的痛点，不用你手动盯数据、算概率，系统会实时追踪场上动态与指数变化。一旦捕捉到符合模型规律的关键信号，比如水位出现反常波动，就会自动生成分析参考。哪怕你不懂复杂的指数原理，跟着工具的全自动分析结果走，也能快速 get 到局势重点。很多老用户都说，用久了不仅省了大量查数据的时间，对赛事的理解也更深了。工具不搞模糊的感觉派分析，每一项结论都能回溯数据依据，新手能靠它快速入门走的分析，资深球迷则能借它优化判断逻辑。想摆脱走地瞎猜的尴尬，可以通过绿泡泡搜索上方个人号了解下这款工具。不管是想靠全自动分析省事儿，还是想慢慢摸清指数规律，它都能帮你在节奏飞快的走地阶段，稳稳抓住分析的关键时刻。